这太阳太熟了，嗯、哎，这颜色美极了，哥，快看看，看,看，哇，哥，你快捞了啊、哦！行行，你先上桌吧。嗯。好了，上桌，今天快吃吧。 味道怎么样滴滴，弟弟？嗯，好吃。那我挺好。嗯，羔羊肉就是鲜嫩的。 这羔羊排，味道真是没治了，弟弟。哥，嗯？这红烧羊排，太好吃了。嗯。你会烤羊排吗？弟弟，你啥话往哪边说呢？我要是做烤羊排的话，味道比这更严重。下次给你烤羊排。嗯。嗯，好了，弟，弟，嗯、在我们草原上，我们两个吃的这样红烧吃的少呢。 都喜欢吃那个清水煮鱼，这些我都喜欢吃呢。弟弟，下次我烤羊排的时候，你把你欧乐哥哥也叫过来，都来。嗯，下次我哥来的时候，这些羊排怎么红烧、怎么烤，都好好教给他。你看，双胞胎就是不一样，有事你首先想到你哥，这不挺好吗？呵呵